这个是彩妆盘的日间妆容，你想要在白天都拥有一个低调奢华的彩妆吗？那不妨赶快来试试看哦。在日常的妆容呢，记得使用粉饼均匀的擦拭，然后眼睛先用这个颜色做打底，用这个颜色做加深，眉骨的部分请你用这个颜色做打亮，然后不要忘记使用眼线笔画出一条细致的眼线，不要忘记擦上睫毛膏，让你的睫毛更浓密更纤长。再来可以使用腮红，嘴唇的部分先用这个颜色均匀做打底，再用唇蜜打亮。这个是彩妆盘的夜间妆容，使用眼线笔先找出你的眼窝的范围，用这个颜色轻轻的叠上去，睫毛根部请你用这个颜色均匀的擦拭，下眼头的部分请你用这个颜色做打亮，唇膏的部分用这个颜色做打底，再用这个颜色做晕染。